注意身体的姿势，两脚平行与肩膀同宽，往下看一看，两脚之间的距离就是自己肩膀的宽度。脚尖要确实朝前，两脚平行。好，脚踏实地，身形中正，左右平衡，眼睛轻轻地闭上，面带微笑，全身放松，鼻吸鼻吐，保持自然，完全放松了，待会儿才能够甩得更好。好，眼睛慢慢张开，双手平举，跟肩膀同高，肩膀、手肘到手指头要呈现平平的一直线，轻松的舒直，很好，平甩弓，走，一、二、三、四、五，听数数的标准节奏，轻松的甩，五，甩到第五下的时候，膝盖往下，轻松地弹两下。五，蹲的时候，不是越低越好，膝盖要放松，保持弹性。二，三，专心地甩，把脑子里头的琐事，通通都暂时地放下。四，嘴巴呼吸容易耗元气。从头到尾都用鼻子吸气，鼻子吐气。一、二、三、四，面带微笑，轻松地甩。二、三，甩多久就享受多久。一、二、三，专心地甩出轻松。多看教练标准的示范哦。三、四、五、一，继续稳定的甩。三、四、五，甩出平衡。二、三、四，甩出中正。一、二、三，甩掉浊气。甩掉病气，五，一，二，三，四，自然的呼吸，一，自然的甩，三，四，五，保持平顺，二，两手向中摆，自然的摆荡，一。越规律，三，越轻松，效果就越好，一，越能够带动体内的气血循环。五，一，二，三，往前甩，不超过肩膀的高度，一，往后甩哪算哪，不要刻意。四，五，一，继续轻松地甩，四、五、一、二、三、四、五，甩着甩着，气就会越来越长。三、四，到小腹的时候就成就腹式呼吸了。三、四、五，甩到。沉住了气，二、三，甩到稳定心性，一、二、三、四，大家一起团练，
开心愉快地甩，短短的时间就可以甩出强大的磁场。一二，平平的甩，规律的甩，千万不要越甩越快，否则就变成一般的体操了。一二三四，平甩功可以达到自我检查和调整的效果，从根本上加强本质，改善体质，变换气质。一二，继续轻松的甩。一二三四，练功有没有捷径呢？一二，师父说，学对了门，走对了路，就是捷径。二，有说，不需要毅力、恒心，只要天天练就好了。二三四，李凤山师父遵从天地大道，至简至易，而能至大至刚，创造出平甩功。简单就是智慧，才容易天天练习。能天天练，就能够调百病。每天早晚睡眠前后，就是专心练功的好时间。每回甩半个小时，初学的人甩十分钟可以休息一下，缓解腿酸脚麻。持续练习，百日筑基，一百天，天天甩，打基础。最直接改善的就是失眠、便秘和腰酸背痛。重症的人一天可要甩个两三个小时，可分四五回来练习。三四五，平甩功，在平字上下功夫，甩得平心静气，平常自然，通经达脉，通体舒畅。三四五，一二三四五，一二。第一阶段的平甩功，稍微休息一下喽。好，慢慢停下来，两手自然回到身体的两边，眼睛轻轻地闭上，面带微笑，全身放松，注意呼吸，吸气，吐气，自然顺畅。这时候会感觉到手脚热热、胀胀、刺刺、麻麻的，甚至身体还出汗了。这些所有的现象都是通气，气循环到末梢，产生最好的回流。回流到五脏六腑，滋润全身。继续的放松，吸气吐气，慢条斯理。好，在最舒服的感觉里，眼睛
慢慢张开。来，两脚动一动。